大家好，我是带大家云吃日本的美食日报。今天又来到了大阪人气的中华料理店田中圭英。这次老板说准备了一瓶好酒，是新政酒厂的限定款紫八尺。日本酒是用米和水经过发酵酿造而成，在最后酿造的阶段，使用日本酒来代替水酿造的清酒叫做贵酿酒。而这款紫八尺在最后酿造阶段直接加入了贵酿酒，更为特殊，更为少见。酒体颜色偏琥珀黄，在新政独特的酸味的加持下，喝起来很顺滑，不会觉得腻，非常棒的处理。第一道是用鸡汤做的蒸蛋，使用走地鸡的鸡骨慢火熬制，汤汁浓郁，鲜香无比，还加入了冬季的食材乌精，把鸡汤和乌精打入到倒好的蛋液中，蒸熟后，鸡蛋吸收了鸡汤的精华，变得嫩滑细腻，乌精则增添了一丝清甜。点睛之笔是最上面加入的一点点黑胡椒，风味一下子就起来了。这次还是感叹蒸蛋做的真是和教科书一样好。第二道是绍兴酒滋过的鸭肉，绍兴酒中混合了多种多样的香料，最后再加入山椒。绍兴酒的酒味去除了鸭子自身的腥味，香料的风味和绍兴酒的甜味进入到了鸭肉中，鸭肉的颜色呈红色，肉质韧滑，酒香浓郁，香料飘逸，非常独特的味道。第三道是炸过的虾饺，用了新鲜的大虾剁成小块，然后加入了鸡蛋丝和虾籽，来增添鲜味和口感。饺子皮放入油锅中炸至金黄酥脆，炸虾饺的皮和馅形成了鲜明的对比，外皮香酥，内馅鲜嫩，一口咬下去，满满都是虾肉的香气和汁水。炸过的饺子在中国我都没怎么吃过，今天觉得还挺不错。第四道是专门为了搭配那瓶紫八尺做的菜，用绍兴酒和日本酒混合，再加入陈皮，倒入安康鱼的鱼干中搅拌制成，中间再加入一些切成了丁状的乌贼丁，中间是嫩嫩的口感，与安康鱼鱼干的软滑形成了对比，增加了这道菜的层次感。整体味道浓郁，中间还有一丝丝甘甜，和新政紫八尺这款酒真的是非常的搭。第五道居然是鸭舌，拿出来的时候给邻座的日本客人都整蒙圈了。这也是我第一次在日本人开的店里见到了鸭舌。听主厨说，在日本貌似还挺不好买到。一盘香料，一盘辣椒，一盘葱丝，一盘香菜。鸭舌先油炸，再用铁锅嘎嘎一顿爆炒，味道不错，就是吃起来比较费劲。旁边的日本人是完全不会吃，香辣口炒得非常的香，真的是色香味俱全，但是吃起来比较费劲。如果换成普通的鸡块的话，是不是可能会更好一点？第六道是香煎白干雕，今天这条是爱媛县产的，个头很大，用酒、盐、胡椒等调味料腌制鱼肉，然后在铁锅中煎至金黄酥脆。这样做可以保持鱼肉的鲜嫩多汁，同时也增添了酒香和油香。带骨头的鱼肉直接啃，肉嫩，味道也鲜，非常的过瘾。第七道是用口水鸡的酱汁拌的鳕鱼白子，白子的表皮煎至金黄，内部却柔嫩细滑，有着奶油般的风味。将雪碎白子拌上口水鸡的蘸料，再加入番茄丁，撒上芝麻。酱汁的咸甜加入了番茄的酸味，中和了鳕鱼白子的浓腻，增添了层次感和鲜活感。鳕鱼白子的细腻加上芝麻的醇香和番茄的清爽，好吃而不腻。第八道是个蒸鸡肉的蔬菜沙拉，有鸡肉丝、黄瓜丝、胡萝卜丝、红心胡萝卜丝，最后再浇上了花椒油。整体颜色搭配的也很协调，非常中式的调味。第九道是个蒸菜，主角是比目鱼，使用发酵过的辣椒、大蒜和香菜做了个酱汁，蒜香微辣的调味我很喜欢。经过天然的发酵，辣味不吃，酸味适中，还带有一点点独特的酱香。蒜香和香菜的清新也能中和辣椒的刺激。好的食材不仅没有被遮盖，反而被更好的展现出来，这就是田中的厉害之处。后面又到了主食的环节，3个主食这次也 all in。第一份是鸡汤面，汤底鲜味够，但是调味有些淡，
和后面的2个主食比，这一道只是正常的好吃。接下来是田中秘制炒饭，加入了当季的松叶蟹腿。米饭经过田中熟练的翻炒，炒得颗粒分明。最后蟹腿的加入，让原本就好吃的炒饭味道更上一层楼。最后还有田中秘制的麻婆豆腐。今天食材升级，使用了神户牛肉来制作牛肉末，麻辣香口中多了一些神户牛柔和的油脂香，真的是太好吃了。下次一定不再点汤面了，想多吃点米饭。甜品是用椰奶做的日式甜粥，没有日式的那么甜腻，还加入了陈皮，使风味更加的柔和。再访这家人气中华，依旧好吃，每一道的酱汁都很有特色。中式的酱汁中都加入了一点点日式的风味，再加上主厨对日本当地食材有很深的理解，创造出了属于田中自己特色的中华料理。今天也是开心的一天，拜拜。